好去菩萨回家日，但不仅报考大学。今朝不是去没到西农队来不行，去进西农队，只看见高八轻松，林荫显露，一个人只觉着心花神怡。哎，十三里里，耳朵边浪向传得来一个人，咚隆隆隆隆隆，第三一个声音。少年家，要心自家好，老老该到西农的第三一，大家去看看来。说这个的声音一大路追过来，只看见每栋一片光亮，光廊居中一座钟塔，钟塔的石阶浪向坐下一个人，身单之短，闭笼子眼睛不隆隆隆隆，带一曲哑声声。哦哟，这个人的长相，这里带出来的三医生真是天壤之别。这个人长得破得来，仪容满面，不虚实啥，一看就晓得要偏剧。哎，你再看看里人们长得比较，第三都要水。这个一招三医带得龙虎人前。回家日是杭州人，江南诗作你蛮欢喜，并来带得自家一首好三意，我也听过那一曲哑声人在办，所以这一代里门前没来的，让此耳心听。第三一个朋友姓三点是个肾，加上个上的这个的叫肾上的，因为带得一首好三意，人家不理个要害，这里肾三弦儿。每日提来规矩，打来，第三义，习习播种，叮叮眼睛们脑袋一些，有个神农也打来唱大功的。里呢是不隆隆隆隆隆隆隆，一曲三义队伍，辛苦子半年也要看看的啦。门前不知还有几个听考的，叮叮眼睛的，懵松懵松。眼睛张开来，对门前一看，好，两只脚，哎呦，两只脚是最公布听考的，今在生意一塌糊涂，骗他个贼。哎，这年头啊，干咱们这行的真是没路了，谁还来欣赏你的艺术？这日子可怎么过哟？唉声叹气，回家是看你这种样子，心里想说不出啥个味道。实然又是好生意，不人来欣赏，一时枉然。那么别在，今朝肌肉只有我一个听课，我还要帮帮来忙，碰碰来上。随身带袋袋里向，从袋袋里向所有的零散果子，通通摸出来，往里边浪个只等边里向倒去。我来与你开一个啥？吧！咚一咚那等边里向的声音听得冷枪一到过去，三个哗啦啦啦雷响也不要，但是眼睛觉得像汤头这嘎头，边边正正点点眼开，一看嘛，哦哟，慢慢就公公5-6个样的，好深的5-6个少个裂身来，抬起头来一看嘛。这口气自家门前立下一个年纪轻轻、登登洋洋的小伙子，一口就晓得富家子弟，他心里想感觉，哎呦，谢谢您这位先生了，不然的话我今儿个开不了场了，太谢谢您了。你光是带不唱了，哪一个来听你呀？你也唱个呀，哎呦。先生，不瞒您说，我以前呢能唱，后来呀自个儿不好不争气，抽上了大烟。您听，我这条嗓子现在不能唱了。不过不要紧，您甭走，我们这儿有人唱。我有一个侄姑娘，今年只有17岁，长又长得漂亮，又唱又唱得好。您甭走，您要听唱，您甭走，她马上就来。我瞅瞅，她是不是来了？哎呦呦，
说到曹操就到啊！您瞧，他不是来了吗？喏，就在那边。记得一只忙着闺蜜一只，再加上一离谁知个方向，回高头去一看嘛。这口气西面多了一个公羊，因为我姑娘大是个太阳，公羊面孔生得那样子，口不清爽，但是正宫一只轮廓还是蛮清爽。这口气里身上下扎一件上开过的旗袍，出进了马家，脚上下一双裤袜子，一连的大鼻子，回来门前，手里向拎着两只袋袋，最楼的姿势有四个字能够变化，啥个是娘侬当子漂亮。这口气各位姑娘越追越近，越追越近，追得近看得清，反正是对里只面孔一看的。东家出乎意料之外，反正是中档子飞到楼梯上子摆出来的姑娘，终归是貌不惊人，而且俗不可耐。相反，这个姑娘生得啥子漂亮？那口里小脚不用风云衣裳，黑发鼻子，美丽大光，面是大花，毛上海荡，红白斗出，脂粉不让，微微的眉毛，心月相放，高高的亮，开阔的印堂，眼眉轻薄，视路汪汪，西用的智人，18个牙上，两耳夫妇，轮廓玉样，这像秋的西哈地上。党员的底部还有4个字，叫王能有光。身在面的洋洋是道，一路平定就无披刚，这盖一层衣兜，高一层衣裳，浑身如彩，还有名堂，这少一份特殊，多一份特胖。虽然粗布衣裳已经盖世无双，上有最高的人工装潢，可是菩萨在也上当。中国4大美人不能得来比榜，虽是外国维纳斯欧吉尔，只能给清理来了神人那个比了。反正是你们来人，可姑娘倒是你好，可位姑娘的，谁好子会肯办的啦？这个姑娘要唱的非听不可，还啥情况？姑娘不来听课不，姑娘一打个听课不指路，他会得卖出来的。为啥一个人球子大家随地而走，反正呢身上下插个上身，等都一样随地而走，不等大家知道。太成人球子给张张这忙着是张张上下一个，谁突然是我们马过去谁却撇对个位姑娘。这口这个位姑娘，这单人球子里向。我狗嘎子擦一擦开，狗忙成狗嘎子上下一放，狗背都是脑袋水里向吃蹦的来吃蹦，先浪一浪高山，没关心今朝的生意情况。二叔，今儿个买卖怎么样啊？哎呦，别提了，差点开不了厂。真的？还好，后来啊。来了一个观众，给了我一大把子儿，大概有5、6毛呢。真的？这听课新的还是老的？从来没见过。新的他还没走呢。no， 就在那边。看见没有？那边。是忙着闺蜜一楼。啊，是吗？嘿，也是呢，反正是看见各位姑娘觉着奇怪，姑娘看见呢，反正是还觉着惊讶的。小姐，给到啥难话？楼梯上子呀，来个观众才是非富最正。哎呀，各位听看，能个女群。能个英俊，能个潇洒，能个大方家。
哪晓得我有那姑娘斗争落下，为擦还一只死雷是比了黑呀。边浪向个深山又带着神农毛毛，那个文铃声啊，把你鬼脱个啥？你看看看呀！凤姐，今儿个唱一段什么呀？啊，哎呀，把阿嫂提醒带过啥子？刚刚自个有点失态了，不好意思。二叔，那我就唱一段《黛玉悲秋》吧。哎，好。我说诸位，我们凤喜呢，今儿个伺候大家一段《黛玉悲秋》。那么大伙要问了，这林黛玉为什么不悲春不悲夏要悲秋啊？嗨，这有个讲究。因为秋天的秋字下边啊加一个心呢，就是忧忧愁愁的愁字，所以一个人呢到了秋天就容易忧忧愁愁的。哎，这个开篇是挺见功底的，唱得好请大家多多捧场，要是唱得不好的话也请大家多多担待着点啊。不行，那我这儿弹起来，你这儿就唱起来吧。哎，好，二叔您就弹吧。好。彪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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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彪。相思乡，有谁知
我的心肠。费家是口里搿种样子，心里想说不出啥个味道。实际上又是好生意，不人来欣赏，亦是枉然。葛么别在，今朝既然只有我一个听客，我下一帮帮来忙，碰碰来上。随身带袋袋里向，侬袋袋里向所有的零散果子，通通摸出来，往里边浪搿只藤边里向倒下去。我来与你开一个啥？吧，嚓啷啷啷啷，哎呦！动力多到藤边里向的声音听得冷枪一刀过去，三个哗啦啦啦雷响也不要。瞪着眼睛觉得像汤肚子高头，边边正正天天眼开。一看嘛，哦哟，慢慢就公公5-6个样的，而深一点的5-6个少个裂身了。抬起头来一看嘛，这看见自家门前立下一个年纪轻轻、登登洋洋的小伙子。一口就晓得富家子弟，心里想感激。哎呦，谢谢您这位先生了，不然的话我今儿个开不了场了，太谢谢您了。你光是带不唱了，哪一个来听你呀？你也唱呀！哎呦，先生。追得近，看得清，费家是对里上鼻孔一口的。啊！东东就吃好意料之外。费家是中档子飞到楼梯上子摆出来的姑娘，终归是貌不惊人，而且俗不可耐。相反，这个姑娘生得啥子漂亮？那可里。小脚不用风云衣裳，黑个鼻子，美丽大光，面是淡花，毛上海荡，红白头处，脂粉不让，微微的眉毛，心月相仿，高高的亮，开阔的印堂，眼眉轻步，视路汪汪，西用的指人，18个牙上，两耳夫妇，轮廓龉洋，这像秋的西哈地上。当年的底部还有4个字，叫光能有光。身在面的洋洋是道，面如平顶，随无披刚，这盖一层衣兜，高一层衣裳，浑身如彩，还有名堂，这少一份特殊，多一份特胖。虽然粗布衣裳已经盖世无双，尚有再高的人工装潢，可是菩萨在也上当。中国4大美人不能得来比方，虽是外国维纳斯欧吉尔。好吹不上回家日，但不叫你报考大学。今朝不是去没到西农队来不行，去进西农队，只看见高大轻松，林荫显露，一个人只觉着心花神怡。哎，13年里，耳朵边浪向传得来一个人，轰隆隆隆隆隆，第3一个声音。少年家，要心质量好，落浪街道，西农队第3一，大家去看看来。说这个的声音一大路追过来，只看见每头一片光然，光廊居中一座钟塔，钟塔的石阶浪向坐下一个人。身单子短，鼻窿子眼睛不隆隆隆隆，戴一曲压身绳。哦哟，这个人的长相，这里带出来的3医生真是天壤之别。这个人长得破得来，仪容满面，不虚实啥，一看就晓得要偏居。哎。你再看看里人没长得别家，第3等于是，这个一招3医带得落后人前。费家日是杭州人，江南四族你蛮欢喜，并来带得这样一首好3医，我也听过那一曲压身神在办，所以这一代里门前没来定，
让此儿心听。第三一个吧，女性三点是个肾，加上个上的这个的，且肾上的，因为对的，一水好三意，人高不离个要害，这里肾三弦儿。每日提来规矩，大概打来，第三意，习习播种，叮叮眼睛们到等一些，有个神农也大概打来唱大功的。里呢是不隆隆隆隆隆隆隆，一出三意队伍。辛苦子半年，也要看看的啦。门前不知还有几个听考的，叮叮眼睛的，蒙松蒙松，眼睛张开来对门前一看，好，两只脚，哎呦，两只脚是只有公公听考的，今在生意一塌糊涂，骗他个子。哎，这年头啊！干咱们这行的真是末路了，谁还来欣赏你的艺术？这日子可怎么过呀？不瞒您说，我以前呢能唱，后来啊自个儿不好不争气，抽上了大烟。您听，我这条嗓子现在不能唱了。不过不要紧，您甭走，我们这儿有人唱。我有一个侄姑娘，今年只有17岁，长又长得漂亮，又唱又唱得好。您甭走，您要听唱，您甭走，她马上就来。我瞅瞅，她是不是来了？哎呦呦！说到曹操就到啊！您瞧，他不是来了吗？no，就在那边。记得一只忙中闺蜜一只，再加上一离谁知个方向，回过头去一看嘛，这可就西面多了一个姑娘，因为下半日大几个太阳，姑娘面孔生得那样子，看不清爽，但是正宫一只轮廓还是蛮清爽。这可就离身浪向扎一件上开过的旗袍，戳进了马甲。脚浪下一双裤袜子，一连的大鼻子，回来门前，手里向拎着两只袋袋，这路个姿势，有4个字能够变化，上个是娘浓当子漂亮。这可见这位姑娘越追越近，越追越近。